第10张专辑《王者丑生》的潘玮柏，第2波主打《打呼》，特地找来好友杨丞琳一起合作。歌词描述打呼，就算再恼人也已成习惯。导演用可爱的方式呈现情侣间的相处互动，两人也借此在 MV 拍摄现场玩得不亦乐乎。OK， 好，就这样子，就这样。猜错，猜错。来，先上一遍。我们非常有荣幸的请到我的好朋友杨丞琳来跟我一起跨刀的合作。但是我真的很想知道，为什么打呼这个主题才会想到我？有一次我们拍片头，我看到你打呼，你不可能，我猜。刚不是在讲不可能3个字吗？对，我刚好像不是要讲不可能。开始韦伯的。我觉得就是这首歌，我在想，因为我觉得需要一个特别的声音，就习惯一种味道那种感觉嘛，有一个音频或者是有一种香味那种之类的。那在我写这个歌的时候，我刚在做 K 跟这个合作的时候，其实我脑子真的我没有，我真的，我是想着你写这个歌，我不相信，这些也多了。对，一定是你自己亲身经历，你打呼被写。看得出来，认识多年的两人感情相当好。照理说演起亲密床戏应该不是难事，可是小丞琳怎么一直对韦伯嫌弃个不停？我不小心就会，你不小心耶。那么没胃口。好来，开机。他贴我贴好近，真的，你看，你看。哎，剧情需要。贴好近，剧情的需要。我们是默契，我刚一讲完就把手掉了。我们之前的那个不良笑话的创新就有一些，然后不良笑话是他嫌弃我，终于轮到我嫌弃他了，跟现实生活很像，太像。什么时候我哥也生气？别背给我！没有，哎，行了行了，哎，好，卡，好 ，OK。很奇怪，其实你笑什么？其实平时跟韦伯就是我们2个人还蛮多肢体上接触啊，勾肩搭背啊，然后靠啊什么。简讯 I love you 啊。对，都非常 OK。但我真的很庆幸没有吻戏，不然我们不知道拍到几点。很久没跟陈琳一起合作，就觉得那个默契还是在，真的那个默契还是在，就是越来越，你知道，哎，不对嘛？怎么啦？啊，是那个对。他在说什么？是99年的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当我没提过。什么是99年？我以为我们有多有默契。我没有默契，你在说什么？哦，我不是，我是第45届，你是第46届。好的。他想要讲得奖的事啦，你们也不帮他 Q 一下。对。这一次，你看有个问题要问。对啊，你们刚刚今天秘密讲什么啊？什么99年？没有，因为虽然你要提，我们只好提一下。99年。就是，没有，其实还蛮开心的，因为你知道，陈琳，我一直可能没有公开的感谢过陈琳。对，就是我第一个打电话给的人，也就是他。得奖的那一瞬，得奖的那一瞬间，就是他给陈琳。是吗？我等到凌晨呢。因为我手机有点太多简讯进来，所以我就等到那个时候，不要再打了，打一个车。上一秒才说很有默契，下一刻怎么立马破功？不过2人自不良笑话后，相隔这么久才又再次合作。MV 中也偷偷隐藏了韦伯设计的小巧思。有一出戏是上计程车的，就是我其实跟你在拍不良笑话的第一场，对，第一场，才第一场，对，我上计程车，然后想到对手是你的时候，
我当场有一点所谓的惊慌失措，完全回忆全部回来，然后伯恩跟我讲台词的时候，我背不起来，真的假的？就是那个阴影还在。那个因为我第一次就是我一直 NG 至少10次。至少，而且当时我好有耐心哦，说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慢慢来，没关系。那是前面2次。对，那一个月后就说潘玮柏，这整个状态不同。对，然后所以今天其实，在拍那场上，我特别的有感触，因为就感觉是完完全全的又回到那个时候，然后我真的心里那个阴影真的有点放不开。但我觉得很可爱，因为你想到就是用不良笑话的其中一个小桥段，然后当做这个 MV 的开头。因为很多人也会想说不良笑话，很多人就其实蛮希望是有续集的，那个续集我不知道，但是我觉得一个小小的点，让大家可以去感受一下我们再次的合作。从不良笑话的 NG 王到现在能在 MV 中呈现精湛的演技，韦伯的转变大家都看在眼里，就连导演也很满意呢。好，在这边然后站起来蹲下，站起来蹲下，不能睡，不能睡，不能睡。对，很好，很好。哎，多了。手扶着墙壁。虽然韦伯不仅贴心搞笑，两人合作起来也很愉快，不过有个小毛病却让陈琳白眼白到天花板上啦。起因是在录音时，陈琳觉得这样半 key 自己演唱起来比较舒服，韦伯希望他唱原 key，却不敢说出口。陈琳感觉怎么样？比较好。我说你是，因为你应该比较舒服，对不对？他会比较，你要不要听一下？会有点比较没气势。不要笑，我要讲正经事。潘玮柏现在是死了，死了！来，你坐这，来，他旁边你脚不敢说真话，死了。没有，就是会比较没有，就是没有精神，没有那么，反而没那么甜美。虽然是你听一下，会，因为他会比较。是说要我配合。支吾，你就直说陈琳，拜托，这是我的专辑，你配合我唱高一点的，我就会说好。那哇，原来这么简单了。没有，我还在这里。我就是一个这么简单的人呢。真的假的？你只要告诉我，你真的很不想要降半 key， 你想要我就是你的专辑，你想要以你声音好听为主，我盯得要死都没关系。其实就是没有降 key 的，听起来是真的比较有甜美，然后跟对甜，我觉得甜美的感觉，对，听起来比较甜蜜一点。然后这个就比较老夫老妻，有点突然一脚把他踹开，打过来，走开走开。那个好像还是我就老凤，不行，你要让他觉得我们还是有机会的。对，全世界都觉得我们没有。不一定，我没有欺骗到小燕姐，记不记得？有欺骗。对。就在韦伯半坚持半打哈哈的状态下，结束了陈琳的配唱部分。看来这个录音的意外小插曲，可能会成为陈琳往后拿来揶揄韦伯的把柄。但也多亏了两人的好交情，是不是让看完 MV 的你同样感受到了歌词想要传达的甜滋滋氛围呢？完全娱乐小雪整理报道。